好，同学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完成呢，在上面呢，斜方彩带上面呢，我们可以写上一些文字。好，那同学呢，我们先调整到呢，滑鼠移过来，这边有一个水平文字工具。好，那当然我们先看一下作品的部分好了。作品的部分呢，在这边呢，它有加入文字，会做这样的一个复制的动作。好，完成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回到我们自己作品的地方。第一个呢，同学呢，先点选完之后，点选完之后呢，同学呢，可以呢，把这边的字源工具呢，先把它点开来。那同学呢，调整完大概呢，你所需要的字形，定义完之后，然后呢，原则上呢，在这边呢，点选。那字形呢，目前是36，我们同学呢，先试试看看。那我在这边呢，打上了一些英文字。那当然，同学也可以打中文字哈。同学们看到这边的游标有在闪烁，就可以打了。那原则上呢，我先打英文字，就是呢，我们数位机会中心 Digital Opportunity OPPORTUNITY Center。好，数位机会中心。那当然，同学可以在这边呢选择颜色。那我们在黄色上面呢，我们选择呢比较呢偏咖啡色系的颜色，让同学去做个比较。好，那当然在选这个颜色的时候呢，同学要把这个字给选取。对不起，我刚没有选取。那原则上，好，确定。那同学这边选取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呢移动工具。移动工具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呢把资源工具把它呢缩小。那同学这边有一个斜角，同学呢可以去调整。那原则上呢，把它调整过来。那同学这边呢还没调整好，可以呢稍微再调整一下。好，调整完之后呢，同学也可以用呢我们的键盘上面的上下左右键去调整到它的位置。好，调整到位置之后呢，同学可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呢再使用滑鼠右键，或者呢，同学可以在这边呢再直接点选。调整完之后，套用之后呢，再直接点选，然后呢，同学出现了蓝底字的时候，再到上面你要修改的地方点选，就可以在新增字。比方说呢，如果我们要新增字的话，比方说呢，眼部数位机会中心，同学呢可以这样去调整。好，调整完之后呢，这是第一个部分。好，那同学第二个部分呢，再按滑鼠用复制图层的方式。那同学呢可以往下移动去调整它，调整到呢我们希望的位置。那这边呢，当然同学呢，我们这时候呢就可以使用前景色。对不起，我们还是使用呢文字工具。这边呢，同学第一个，好，我们先把呢整个呢，把所有的选取，选取完之后呢，调到比较亮一点的黄色的颜色，很确定。好，那同学，我们现在回过来，我们这边呢，如果呢，同学，我们要做一下调换，把原来的字呢做个调整，那至少呢，让本身的字的部分颜色呢有点不一样。好，大概这个样子。那呢，同学可以用呢键盘去调整它的位置。完成之后，因为我们是移动工具要套用，我再回到呢刚刚这一层的地方。都会调整到这边，我们直接把它上锁，调整这里就不会动。
大概这个样子。那同学点选完之后呢，当然我建议呢这2个图层都保留，以便呢到时候呢可以针对文字的部分呢再去做调整。好，同学呢我们先做到这个地方，让同学呢试看看。